数会不一样。哦，那最主要它这个我们一般的话啦，一般我们在家里面制作的话，我们就是会前一个晚上先洗净泡水。哦，那洗净泡完水之后，隔天早上我们是沥干嘛。好，那也得沥火。好，那沥干之后，我们是直接下去蒸。好，下去蒸。那一般啦，好，一般的话像这样子的方式，哦，泡一个晚上，大概蒸20分钟。哦，马上要吹差不多。啊，我唔知恁之前恁家己去做安尼，恁即摆就是哎糯米啊，即摆咱会要用麻麻的啊。伊有诶就是分迄啥圆糯米跟有无哩？啊，我你买有啊？在家呢。下面那较甜。人家说比较 Q 啦，啊圆糯米的话，它是比较粘性，圆糯米比较粘性，可是有一些它会有一点混搭。好像有外国那种好像也会烂，可是我们买的时候他也不跟你讲。不可能。对。那我们自己这样子去看，可能也看不出来。对，他煮下去才知道。你讲叫我去看嘛看。OK， 在哪里？那个抽断上去一点点而已啊。爱有肥不要一点点。哎啦。啊。我迄做你往哪里啊？美国国啊。以前我常去。我以前常走石板路。像里面的这一些的食材有没有？像里面这一些的食材，因为伊要过另外一种的做法，一般咱东西比咱随后料茶后都会拌在一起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可是考试的过程当中，因为它给我们只有3个小时，它给你的是直接是生米，全部的东西都是生的。那你要怎么在这个3个小时把它完成？哦，包含就是你的前辈制的一些的工作之类的这一些。哦，所以变做讲你头前你想讲扛定哦，因为我们待会的话，像它的一些的干货类的东西，哦，干货类我们要做泡制，哦，要做泡制。哦，如果说在考试的过程当中，我们这是在前面30分钟的前辈制，哦，就是干货加工食材这一些的前辈制，所以这个部分的话，哦，咱2名单起缩短时间，我们用热水下去泡。好，用热水下去泡，然后最后再下去做爆香的一个动作。好，那红葱头的部分，红葱头的部分的话，咱两米，直接我们就是去蒂口。那有的人是切末，有的人是切片，这个都 OK，这个都 OK。有的人想把切皮蛙呢爆起来的话，它的那个整体的感觉啊，为你切末的话，爆的不好，那有时候很容易会焦掉。也较紧炒的大。然后姜片的部分，有的人是怎直接切老皮皮啦，有的是切成老姜片，那有的大部分我们像在餐厅里面的话，有的怎切成姜末，因为要让人吃到姜味，有的人不爱吃到迄姜是过地外伊会香，所以我们大部分我们都是把它切成姜末，然后一样是用麻油下去爆，那待会的话我们就是先把我们的料先爆炒好，另外放置。最后我们再来处理。那米的部分的话，一般大部分我们在煮的话，大概你水滚为主差不多也7-8分钟，大概在7-8分钟，它的米心就达到大概在6-7分熟、7-8分熟左右。最后我们再起蒸笼，再下去蒸。那蒸的时间，因为有当时我们自己在煮的一个熟成度不一啊，所以我给你们的一个大概的一个时间，就是在于10分钟的一个左右。有的你若讲你煮料较好啊，有的可能我已经8分熟啦，那我蒸的时间我就要再缩短。所以咱两边咱家己拿去吹的时阵，咱要搁稍微再掌控一下它后面你的熟成度，然后再掌控后面的蒸的一个时间，安尼。那待会的话，因为它这个部分，因为考试它会按照着它的一个食材甲伊的顺序，食材甲伊的顺序，你这边在恁后边看无，你嘛会使起来看。那我们就是开阳香菇，开阳香菇还有鱿鱼。那鱿鱼的部分的话，鱿鱼的部分等一下我也是一样，一样煎好之后，我用热水下去做发泡的一个动作。有的人是讲较爱食鱿鱼丝啊，无要紧。那它的一个总重量，它的一个总重量，它是
1/3，哦1/3啊，所以变做讲咱到时咱伫掠的时阵哦，它给我们的是整只的一个1/3，可是有时候比如讲大细只，伊就无一定啊，哦，当下变做量较济，量会较少哦。是啊，有时间我们就用冷水。也可以，咱若讲咱大家伫厝里安尼，好，那因为我最主要就是说，那在考试的过程当中，有没有？哦，考试过程当中，以迄个时间性啊，哦，咱去掠迄个时间性，所以我会用考试的一个方式给你们看，哦，啊无你一般来讲，可能这个我就怎掠伊会补出来，咱即摆米洗洗怎啊煮的，哦，啊会补遐甲会煮，啊两面咱是猪肉的时候，我们刚好中餐我们可以吃，哦，好啊。应该相信各位妈妈，你们有在家里面有在做混合的话，有些干鱿鱼肯定马上要它中间这一条的话，哦，我们把它取掉。好，那鱿鱼的本身有没有？我们在切的时候，哦，我们在切或者是用剪的时候有没有？哦，就是注意一点的，伊的迄个，它有的人介意讲，我即马就是加起来伊会梗，哦，还是讲我要炒起来伊是唔掉的。哦，其实那个都 OK 啦，哦，那个都 OK， 那个没关系，哦，哦，那我直接剪1/3，哦，直接剪1/3的一个长度，哦，啊，卖互伊较长啦，直接热水把它舀下来，先泡着。好，那课本上面它给我们的它是用那个五花肉的，肉的部分它是用里脊肉，较无油脂，较无油脂。啊，伊若是一般咱伫厝的，咱大部分都会用迄五花肉来煮。五花肉下去爆的话，它第一点它比较有油脂，也会比较有那个。猪油，我们在爆的时候会有猪油跟那个油脂的那个香味出来。好，那鱿鱼的部分，你们这边，我现在热水下去泡你们可以看一下，一样呢也它是会卷起来的。来，我跟你们讲一下我们是剪这样子的条状的话，这样子它是会卷起来，就是要鱿鱼圈这样一卷一卷的。好，那如果你不要让它会卷起来的话，你抓这样子的长度，切这样子，它这样子是不会卷起来，用横向的方式，因为有的你变做我对切又搁伤长，切1/3又搁伤短，所以大部分有的会变成说我直接拉直的，就是圈状的这样子，有的人你插客家小炒有无？插客家小炒，有的人拢是安尼更起来是圈状的这样子，所以也 OK。那因为我们等一下我们在做那个米糕的时候，我是觉得，因为用圈状的话，咱米甲遐个肉条遐个这样子我们也可以，就是说它全部拢是丝，比如讲肉条啦、香菇条啦，这一些我们都是条状的话，那你们可以待会的话，你们可以用这样子的方式。如果说你们比较尾段比较尾段的话，你们就直接对切。如果是中段的话，你要切1/3，切成3等份也没关系。切成3等份，最后再切横向的，用剪刀剪也 OK。再切横向，然后最后我们再下去做泡制的一个动作，这样子。那。
备注，比如讲你就袂用说怕一个那个狗哦，就比较不会搞混掉。像这红葱有无？红葱有诶，像这画较细粒吼，咱台湾伊会较咸较芳。啊，这样画诶大陆进口的，哦，大陆进口的一粒这大粒，哦，那种其实那个起来的香味没有我们本土的这个这么香。啊，有诶人，你若讲哦，就不是针对考试的话，那你们在家里面制作哦，我们也可以就是直接买现成的油葱酥，哦也 OK。可是现成的油葱酥哦，我就会建议啦，就是我们在制作的时候到最后再下去拌，哦，伊安尼伊的迄个香，那啥比较不会有焦掉的一个状态。那一般我们在餐厅里面的话，我们都是先把它炸成油葱酥沥干，然后在旁边，啊，最后我们的料炒好之后再一起拨进去。哦，甲阮一般的炒肉丝嘛是同款，哦，炒肉丝唯一会用猪油先来煸，哦，煸这个红葱，好，那爆好之后一样，我们就是在卤肉燥，咱咖啦肥拢炒好有无？上后边我们比如说米酒、酱油之类这一些都下了之后，后面油葱酥再一起下去，让它去做炖煮的一个动作，这样子。好，那红葱的部分我直接用切片的一个动作。好，那因为其实我们的糯米的量有没有？我们糯米量大概在220公克，哦，220公克一个，咱一斤是600嘛，就差不多1/3啊。好，那所以等一下它蒸起来，它其实起来也会有这样子一个扣碗的一个量，好，毛安尼开这个也有。好，那再来我们老姜的部分，好，伊是写一袋啦，大概在50公克左右。哦，那我们可以自己去抓，哦，自己去抓它的一个大小这样子。哦，有的人较介意，比如讲那个姜味比较重的，哦，那我们也可以多加一些。啊，有的人较怪。刚才在路上哦抛锚的那个时间哦，非常尴尬，人骑车电话袂开，我去人弄了。你徛到倒位？我水源路甲迄台湾大道遐，拄好伫个7遐。啊，附近佫找无，行到倒啊？水源路较尾不是怡丰园吗？嘿，吉安爱嘛遐嘛，行到有骑车，啊，佫去人弄了，啊，最后是我心塞的问题。我咧一般，讲真，咱一般去开车，你嘛袂去想讲，我想着来北过来先先。大家人无迄个习惯，嘿，我们每个人没有那个习惯，哦，所以拄好徛到迄位有哦，公园时间讲我为遐过啊，甲过路，无路去用搬的。好，那香菇的部分一样哦，我们把那个地头把它去掉，哦，地头去掉，那。它上面一样，它是写3朵，我这里去做手术。好，那一样哈，它虽然说是写3朵，那当然我们会遇到就是香菇它有大小朵的一个问题，哦，会遇到大小朵的问题。那如果说像我们这样子，这个都是大朵的，这样子的3朵，
量其实就都足够了。那如果说你们遇到的就是比较再小朵一点的话，有的人讲什么你我枸杞类一款的，还是讲它比较中国的香菇那一种，那我们的量你自行再去做增加这样。这样子，这我考虑多少有酸，那大概再2口就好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里脊肉的部分。好，那里脊肉它是200公克，它是200公克。那我们这个部分我直接把它区分为，直接把它区分为6等份，直接把它区分为6等份这样子。好，那等一下你们在切的时候，一样它外面这一层的筋膜，我们一样把它去除掉。好，那再来我们就是顺着它的纹路下去，把它切成丝状这样子。顺纹逆纹恁应该拢会晓分啊吧？是有点米糕这个，然后另外一道菜也有肉，然后它的肉会给你全部给你，然后我们再分说啊，对，我的米糕就是要600公克啊。对，你们要去自己，我们比如说它一共是有3道菜嘛，那有共同的食材，我们要自己去记说比如一项有牛肉丝，有牛肉片，那它的肉它食材是一并给你的，可是我们自己要去稍微记一下，就是说，我这项菜我内底要用比如讲红萝卜好啊。同款意思，你爱切水花，伊内底可能有啥物红萝卜丁、红萝卜丝、红萝卜条，我们自己就要去区分说，这个总食材我要大概有多少个东西是要切丝、切丁或切条。咱家己你较袂讲，我即摆全部切丝啊切刮我去啊，这个是切片的。那你这样子的话，是不是第一点刀工跟切割的部分，你就会先被扣分的啦？因为你的食材甲你的迄个，人我有不对齐啊啦。伊即摆是甲你讲切肉片啊，你已经全部拢切肉丝啊，你就无其他的食材通好使用。那因为我们是直接照着课本上面。直接照着课本上面，不然一般的话，一般我是选择用五花肉，用五花肉来做这个，做这个米糕嘛，嘛会较好食啦，会比较，伊起来较袂，人讲较袂遐涩，里脊肉它第一点它本身它比较没有油脂的话，做起来的料理它就会比较干涩。那除非就是说，比如我们在炒肉片啊、肉丝，我们都要先做抓麻或者一个动作。那所谓的抓麻就是让它的肉质先做一个腌制，让它软化。一般大部分腌制跟软化的话，大部分就是说用让它肉丝、肉片本身就是增加保水性，加一些的太白粉。加一些太白粉，增加它的一个滑口。你若是厝的有无？我们可以再加一些少许的蛋白，用本身那个蛋白的那个酵素，让它去做一个软化的一个动作，这样子。那现在我们这一些的食材，我们现在这些食材目前我们先已经。